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帅。下面来给大家介绍第6个难度级别。我们再回顾一下啊，这个我们已经学过的难度级别已经很多了。第1个难度级别就是右手演奏单手的旋律，第2个难度级别就是右手单手旋律加左手1小节的长音，第3个难度级别右手旋律加左手2分音符，第4个难度级别右手旋律加左手的4分音符，第5个难度级别右手旋律加左手2分跟4分混合的这些音符。好，到第6个难度级别了，就是右手的旋律加上左手的8分音符，就是把1小节给分成8份儿。到这儿是一个里程碑式的一个难度级别。到这儿以后，如果你会弹了之后，你会产生一个特别大的喜悦感，因为大部分的钢琴曲，都是这样的，都是这个左手弹，尤其是抒情的啊。我说的这种抒情的类的钢琴曲，很多都是左手弹这个8分音符的这个伴奏。好，这个8分音符呢，就是1小节分成8份儿，就是你数8下，左手弹8下，正好凑满1小节就可以了。我们先学一个最简单的这个左手8分音符的这个弹法。这个哆咪嗦就是这8下是这么安排的：哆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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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所以2个哆先卡住，然后中间找这个嗦，是吧？哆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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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咪嗦西咪呢，也是这个2个咪卡住，中间找这个西。法拉哆发，法哆发哆发哆发哆，哆嗦哆嗦。拉咪拉咪，发哆发哆，瑞拉瑞拉。Sorry Sorry， 好，先把它跟唱配合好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？你看，我们这时候要最好唱短音，因为这个难度级别稍微高一点，我们唱短音很容易找到这个左手跟这个唱到底是在哪儿配合，而且要把速度放慢。你问我爱，你看我对这个，爱对这个，是吧？你问我爱你有，你对这个，有对这个，是吧？所以这样我们就能把这2句的右手加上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就这个道理。我们先用唱跟这个左手配合好之后，就可以开始弹了。好，我们再来一个音一个音符的捋一下啊。先从这个右手单独弹这嗦开始，然后左手一起哆，然后左手单独的嗦跟哆，然后右手弹咪，左手弹嗦，右手弹嗦，左手弹哆，是吧？然后再单独弹2个嗦哆，然后右手弹哆，左手弹嗦，然后右手弹西，左手弹咪。然后左手再单独弹2个西咪，然后再右手弹咪，左手弹西，然后右手弹嗦，左手弹咪，左手再单独弹2个西咪，然后右手弹嗦，左手弹西一起，然后右手弹拉，左手弹发一起，左手单独弹哆发，这个右手弹西，左手弹哆一起。然后右手弹哆，左手弹发，然后左手再单独弹哆发，然后这个在右手弹拉，左手弹哆一起，然后再回到右手弹嗦，左手弹哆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关于这个练习就先介绍到这儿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在后面的练习会介绍更多的新招。